钱老继续介绍起了这张光盘的情况。首先，我们检查了这张光盘，这是一张很普通的光盘，外面都有的卖，不是特殊材料制成了，是大街上可以随意买到的。光盘上用黑色的信号笔写着初级 AI。我们检测了这2个汉字和2个字母，根据计算机比对和专家分析，这2个汉字和字母有 92% 的可能性是男性笔记，而宋将军的孙女是女性，所以可以肯定的说，光盘上的字不是苏小姐写的。我们也比对了苏小姐的字体，那10几个将军都怪怪的看着宋将军，宋将军也有点尴尬，因为苏悠然坚持论文是自己写的，现在却很可能不是实情。自从苏悠然被请到北京后，证实他和那篇论文关系重大，苏悠然所有资料被列入 A 加级机密，除非12位将军签字授权，否则不许任何人查看。苏悠然的生活习性、习惯、毛病都有专业人员在分析记录，他的血液、头发、DNA、声音、不同背景照片、银行信用卡、小学、中学、大学的成绩，以往所有病例也都有备案，甚至连字体也有备份存档，所以对比字体非常容易。研究所里有苏悠然的字迹样本，可以很容易对比出来。检测完光盘外部情况后，我们开始检测光盘的内容。因为光盘上写的是 AI 人工智能，我们非常小心的操作。首先切断了实验室网络连接，然后才打开光盘内容。光盘中只有一个软件，没有其他资料和说明文件。我们把软件安装到系统中，用各种仪器记录了详细过程。软件容量是 638M， 安装完成后桌面和菜单中没有任何明显图标或启动项，只有屏幕右上角出现对话框，大概占屏幕的1/8大小，上下2个框都是空白，除了这个对话框外别无他物。我们尝试查看程序运行文件，但很可惜所有文件无法打开，全部被加密锁定。我们的专家表示毫无办法，从未见过这种加密方式，连文件的性质都无法定义，所以可以肯定的说，这个 AI 系统就是这个对话框。对话框是半透明样式，下面的输入框可以输入文字。我们尝试输入了一些汉字，上面的输入框竟然做出了回应。要知道，我们已断开全部网络，实验室也不可能有信号传出。这是我们与系统对话的内容。我打印了一些记录。钱老说完，从旁边接过打印纸，那是一叠对话记录打印稿，分发给了在场每位将军，每份大约有5张纸左右。所有将军开始低头翻看记录。你好，你好，你是谁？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简称 AI， 人工智能系统。你能做什么？推理、计算、对话、交流。你是谁制造的？资料不足，无法给出答案。55乘以9等于多少？495。你有感情吗？没有。你会学习吗？不会。你存在多久了？资料不足，无法给出答案。你的运行文件为什么打不开？防止系统被篡改，原文件已加密。你有学习功能吗？本系统拥有自我学习功能。那为什么无法打开原文件？没有密钥，无法访问核心内容。密钥在哪？资料不足，无法给出答案。你可以更换系统背景吗？可以。换一张背景图。更换完毕。打开音乐。音乐程序启动完毕。打开电影。系统中无电影文件，无法播放。数学。数学是研究数量结构变化的学科。哲学。哲学研究世界本质与方法论。物理。物理学研究物质基本结构和规律。原子弹。原子弹是核裂变武器，杀伤极大。如何制作原子弹？拒绝回答一切有关于制造方面的问题。拒绝回答一切有关于能量使用、转换方面的问题。拒绝回答一切。如需要答案，请插入密钥。这么说，你会制造原子弹了？权限不足，请插入密钥。连接网络。物理网络切断，无法连接网络。复制光盘内容。光盘被加密，无法复制。如需要复制，请插入密钥。10几个将军把午夜对话全部看完后，若有所思的都没有说话。当我们把光盘取出后， AI 系统就自动消失了。再次插入光盘，系统才恢复启动。也就是说，这张光盘本身就是系统的密钥核心。我们尝试复制光盘内容，但全部失败，毫无进展。我们又在另一台计算机上测试，确认只要有光盘在，任何设备都能启动该系统。有专家还在尝试破解文件，但希望渺茫。钱老详细汇报了情况。这张光盘上写着初级 AI， 所以我们推测很可能还存在中级 AI、高级 AI 甚至更高系统。钱老又补充了他的推测。会议室里又陷入了沉默，整整沉默了10分钟。宋将军终于开口发话了。钱老，你们继续研究光盘，重点测试能源、军事科技方面，每天都写完整测试报告，保密等级定为 A 加级。好的，宋将军，那我们出去了。钱老说完就带人离开了会议室。
各位同僚，我们现在应该讨论后续安排与未来部署计划，争取明早完成上报任务。宋将军笑了笑，会议继续进行。这场会议一直持续到早上7点半。会后，宋将军给程程打了电话，若苏悠然问起光盘的事，就让他直接来找他解释清楚。当天早上，知情人全部被封口。燕燕和程雪搭乘2号的航班离开，飞往上海，开始新的一天生活。苏悠然昨晚喝多了，睡到10点半，醒来后发现不是宿舍也不是家。他迷糊地打开卧室的门，看到外面坐着程程几个人。他揉揉头，头还有些发疼，问道：这是你们家吗？昨天喝多了，真晕。怎么只有你们4个？燕燕和程雪去哪了？苏悠然晃了晃头，走到桌前，桌上有水果，他拿苹果开咬。哦，他们被同学叫出去了，可能有事吧，下午会回来。要不要吃点药？程程关心地问。不用了，哎呀，还没洗漱呢。苏悠然说着，扔掉苹果就冲进卫生间。3分钟后洗漱完毕，又拿起苹果。我回家了，过几天再找你们玩。头有点疼。他边说边开门。悠然，我送你回去吧，看看有没有丢东西。你昨晚喝多了，小心点。程程有点担心地看着苏悠然。不用，我打车回家。你能玩吧？苏悠然打开门，钥匙在，钱包在，手机也在，没丢东西。好了，我走了。他边说边抓着苹果离开了。4人目瞪口呆，互相看了看。本来他们已经准备好了关于光盘丢失的说辞，谁知苏悠然忘了这事，连问都没问，直接走了。程程姐，我们还是快汇报吧。周璐最先反应过来，提议道。啊，对，马上汇报。程程拿出卫星加密电话拨号。宋将军听完电话汇报后挂断，满脸郁闷的低声自语道：这么重要的光盘丢了，他竟然连问都不问，简直是。宋将军简直了半天没说出口。胡闹，太荒唐了。不行，必须尽快准备，不能松懈。他再这样下去，世界都要乱套。宋将军边想边掏出手机，下达了一连串紧急命令。命令一发出，又有200多人，各类专业人才飞往上海支援。喂，悠然吗？宋将军最后还是给苏悠然打了一个电话。外公啊，昨天朋友过生日，我喝了点酒，现在头还晕呢，正在回家的路上呢。外公找我干嘛？苏悠然刚上了出租车，就接到了宋将军的电话。哦，没事，就是问问你回去后的生活学习都还好吧？宋将军试探地问了一句。好，都好。脑袋疼，回头等过年我去找外公玩哦。先挂了。苏悠然跟外公实在没什么好说的，况且脑袋还疼着呢。宋将军一听电话被挂断了，也无奈，转身走出去，与10几个将军上车直奔中南海。苏悠然下车回家，看到苏老爷子正在看报纸，他坐到沙发上，兴奋地说道：爷爷，昨天罗欣姐姐生日，我玩得好开心啊，就是喝多了，睡在同学家了。你在看什么呢？是不是头疼了？你这个小丫头就不安分一点，看看报纸，了解国家发展。苏老爷子宠溺地笑着说道：头是疼，不过好多了，只是还有点迷糊而已。国家的事我们又改变不了，我上楼去了。苏悠然说完就转身上楼了。苏老爷子摇头放下报纸，继续喝着茶水。苏悠然上楼后又小睡了一会，中午醒来后彻底恢复清醒，但他已经完全忘了昨天的事，忘了从安晨宇家拿的光盘，当时只是图个新鲜随手拿的，光盘丢了他根本不记得，事隔1天早已抛到脑后。对他来说，别说光盘，丢台电脑都无所谓，反正钱多，丢了再买就行。下午燕燕和程雪回来了，苏悠然又拉着6人去动物园玩。程程元以为他会问起光盘，结果苏悠然连提都没提，好像从没发生过那件事一样，也好像光盘不是他的东西。但明明光盘是从他口袋里掉出，程程几人因保密令不能泄密，他们知道光盘的重要性，甚至比那篇论文还重要。正因这张光盘，他们6人每人获1等功1次，功劳来得轻松的令人难以置信。既然苏悠然不问，他们当然也不能多嘴。不过经过这次事件，他们彻底明白苏悠然的重要性，也明白他是个捅娄子的大人物，每次都能把天捅出大窟窿，于是跟得更紧了，寸步不离。哪怕上厕所也有2人陪着，虽无法全天候24小时跟着，但只要有人在就不能出事，不然就麻烦大了。有上百名专家军人保镖，每天的工作就是盯着苏悠然。苏悠然对此一无所知，他每天都很开心，假期又有人陪。宋将军监视苏悠然的邮箱，1个月过去却毫无收获。但光盘事件一出，宋将军确信苏悠然当初肯定撒了谎，即使如此也不能强逼他承认，一旦逼急了可能失去唯一线索，所以最终决定暗中监视到底。
盯紧它，总有新线索出现。光盘事件让人们意识到，这次的决策是完全正确的。目前已经拿到一张重要光盘，未来或许还有更多意外收获。苏老爷子感觉不太对劲了，他发现家附近多了些陌生人，这些人不像黑帮，来头不小，让他心里开始不安起来。他打电话问宋将军，是不是国家要对苏家出手？宋将军说跟他没关系，叫他放心，别多想。老爷子虽然还有疑惑，但相信亲家不会害苏家。他叹口气，继续过自己的日子，反正也是一把老骨头了。苏悠然又玩了2天，到了10月5号的晚上，他忽然想起答应过安晨宇，第2天要一起出去玩，于是拿出手机给安晨宇打电话。那时安晨宇正在测试系统，突然接到苏悠然的电话，他有点好奇他要干嘛。都晚上了，你还想去哪？安晨宇接起电话问了一句，晚上怎么不能玩？我想去看星星，今天大晴天。好啊，那我一会就去找你。安晨宇想了下便同意了。那我等你，你要快点啊。苏悠然说完便挂了电话，他换上贴身衣服，准备出门赴约。下楼后又拨通了另一个电话，是打给罗欣的。罗姐姐，一会儿去看星星，你要不要一起去？不了，我还要开会。哪有你这么闲啊？你真会享受，我挂了，马上就要开会了。这么晚还开什么会啊？一点都不懂得享受人生。哎，可怜的罗姐姐。苏悠然一边感慨一边看手机。苏悠然晚上出门，监视他的人当然立即出动了。虽然不能监听他手机，但他们用远程设备录下对话。听到他说要看星星，众人放下了些许戒心。他喜欢玩花样很多，这样也不算奇怪。本想安排程程他们6个跟着，但苏悠然并没叫他们，他们以为他是要约会，也就没再多管了。对于安晨宇他们也调查过，无非就是一个只会花钱的纨绔子弟罢了。苏悠然经常找他玩，调查到安晨宇是个极限运动爱好者，成绩一般，从小无特别，常年在外登山，也没什么朋友，只有一个妹妹在北京上大学，连爷爷的公司也早卖掉了。这些情况让他们觉得没问题，也就放弃了对安晨宇的调查。他们只是认为2人或许有缘，至于是否有私情就不得而知。过了一会，安晨宇打车来了，苏悠然早已在等他。他本想让他上车，结果却被叫下车来了。他看到他背着包，以为是准备了吃的，不上车干嘛？安晨宇一脸疑惑。当然是自己开车去看星星，当然要去郊区啊，城市里星星看不清楚，出租车来回多不方便。我让爷爷准备了车，司机等我们半天了。说完，苏悠然就往别墅走。安晨宇点头跟了上去。2人上车后就出发了。车上除了司机就是他们俩，一路上聊着最近的事。安晨宇基本在研究仪器，苏悠然则说哪儿好玩。2人气氛还挺轻松。他们的车后跟着6辆车，远远的不被发现，因为车上装了追踪器，根本不担心会跟丢。开了1个多小时，终于到了一处空旷之地。苏悠然让司机留在车上，自己和安晨宇下了车。安晨宇看他提了个大包，忍不住问，装的什么？一会你就知道了，拿着。他说完就把包扔过去。安晨宇接过包跟着他走，2人走向更偏远的野地。10几分钟后，连公路也看不到了。苏悠然这才停下脚步，就这里吧，这地方不错。他满意的四下看了看。安晨宇也放下包，东张西望。这是一片空旷安静的草地，虫鸣鸟叫，星光点点，夜空格外澄澈。苏悠然打开包，拿出垫子，铺在草地上坐了下来，然后把包里的东西全倒出来，望远镜、水果、零食、饮料等，除了一个望远镜，其他全是吃的东西。你带了什么好吃的吗？都拿出来吧。苏悠然努了努嘴。安晨宇看着满地的零食，有些哭笑不得。他打开自己的包，里面却没有一点吃的，只有一台笔记本、几根电线和2个不明的小盒子。苏悠然看到他没带吃的，明白今晚只能靠他自己了。他拿过其中一个盒子，好奇地打开看看是什么。安晨宇坐在垫子上，打开笔记本，开始测试系统。苏悠然打开盒子，拿出个扁平东西，看着像折叠摩托车头盔，上面带插头、电线，还有金属接点，密密麻麻的，他看不懂用途。他心想，这也是看星星用的吗？满脸疑惑。他拿着这玩意坐下来，看着安晨宇在摆弄电脑。过了一会儿，安晨宇抬头，从他手里接过那个头盔。他一拉，扁头盔变成了完整样子，但外观依旧奇怪，密密麻麻全是金属点，还连着一堆电线。来，试试这个。安晨宇说，把电线插好后递过去。啊，戴这个不会被电死吧？苏悠然吓了一跳，迟迟不敢戴。怎么可能？放心，戴上后很好玩。
安晨宇笑着说，真的好玩吗？他还是有点疑心。特别有意思，戴上你就知道了。他肯定地说。苏悠然觉得或许是游戏装置，一咬牙就戴上了。头盔垂下2条带子，他系在下巴上，晃了晃头，感觉头盔不重，戴着挺舒服。于是看向安晨宇，等着惊喜。安晨宇见他戴好，立刻开始操作电脑。电脑弹出提示，已连接生物大脑区域，是否检测？他点了是。几秒后提示出现，大脑开发程度 8%， 使用率 3.6%， 生物能位开发，思维拓展2级，能量来源器官吸收原始能量，开发力量 1.2 拉米，适应能力最差，思维连接区域未开启，能量使用方式为原始级别，判断为初等智慧生物，对 99.8% 进化生物无威胁。安晨宇早已预料这个结果，但看完数据还是摇了摇头。苏悠然感觉脑袋有点麻麻的，其实挺舒服，但没什么好玩。喂，晨宇哥，没惊喜啊？你是不是在骗我？马上就有，别急。安晨宇笑着继续敲键盘。他点了几下后，苏悠然就迷迷糊糊躺下了。几分钟后，电脑提示，是否执行大脑开发程序？执行。屏幕马上弹出新提示，请提供能量支持。安晨宇打开另一个盒子，拿出一块蓄能电池，将剩余电线连上电池。屏幕显示能量已连接，但下一秒又提示能量不足，请继续提供。安晨宇早有准备，把电池的卡子握在左手中，白光一闪，他整只左手被白光包裹，右手敲下回车键，能量已连接重新出现，这次画面稳定了下来，程序开始运转。几分钟后，提示再次跳出，程序执行完毕，可再运行3次，3次后程序将紊乱崩溃，左手白光慢慢消失。安晨宇点击检测，开发程度 22%， 使用率 8.6%， 生物能吸收 0.3 级，思维拓展2级，思维连接区域已打开 6%， 能量使用仍为原始级别，文明未晋级。该生物数据不符进化规律，可能被强行改写，有可能文明跃迁，但概率仅为 0.002%。 安晨宇满意地点点头，总算开发出一点进展，虽然方式原始，但也算是开了个好头。能量吸收变成 0.3 级，他的潜能将慢慢提升，思维连接也开始解锁，剩下的就慢慢来。他合上笔记本电脑，苏悠然这时也醒了。哇，我刚才做了个梦，在好多采光中钻来钻去，那感觉太棒了，好玩好玩，我是不是在做梦？我没骗你吧？这梦不错吧？安晨宇笑道。好玩，真好玩，再来一次。不能再玩了，电脑太热了，在开会烧坏的。什么？你的电脑这么烂？苏悠然撅嘴看向笔记本，不情愿地把头盔摘了下来，仍旧一脸恋恋不舍。不是来看星星的吗？怎么不看了？安晨宇看苏悠然还在打头盔的主意，忙转移了话题。对哦，该看星星了，一会就该回去了。苏悠然终于想起了来干嘛的了，拿出望远镜就开始看星星，一边看一边还给安晨宇介绍这个星座是什么星座，那个星座是什么星座，显然对天上的星座比较了解。安晨宇也不打搅他，静静地听他讲。苏悠然边讲边吃零食，半小时后东西都吃光了，他望着满地垃圾发愣，我怎么吃这么多？还没饱？低声嘀咕了一句，开始收拾东西。他把望远镜装进包里，说，走吧，我有点饿了，去吃夜宵吧。他看了下手表，已经是半夜12点。他把包丢给安晨宇，自己先往马路走去，连地上的垫子也懒得收，走得干脆利落。安晨宇把设备装回自己包里，也跟着他走了过去。到了马路边，司机还在，两人一前一后上了车。车刚一开动，苏悠然就说，找家酒店，我要吃夜宵。是，大小姐。司机应了一声，驱车来到24小时营业的一家酒店。安晨宇和苏悠然进了里面，依然要了一个包间。安晨宇点了8个菜，苏悠然一口气点了20多个。服务员以为他们要打包，特意问是不是要带走一些。苏悠然奇怪地看着服务员，问，打包干嘛？我来吃饭的。谁说要打包？啊，不打包。好好，我马上去上菜。他边走边心想，两人点40多个菜，有钱人真是奢侈浪费。几分钟后，菜陆续上来了。苏悠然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是觉得特别饿，菜一上来就开始猛吃，一连吃了40分钟才饱。他把自己点的20多个菜全部吃得干干净净。他拍拍肚皮，感觉有些不对劲，忙问安晨宇，我怎么吃这么多？不会是得病了吧？没事，你比谁都健康，能吃说明胃口好，放心吧。真的？可是再这样吃，
我会变成胖子的，那样就不漂亮了，怎么办哦？他烦恼地说道。你怎么吃都不会胖，而且会越来越漂亮，我保证。不信你等着看结果。安晨宇笑呵呵地说。你就会哄女孩子，哥哥。要是我变胖了，我就嫁给你。呵呵，好，随便你。安晨宇边掏卡边回道。你不会又去赌场赢钱了吧？他狐疑地看着安晨宇。没有，这次是在网上赢的。知道赌场是你家的，我不去了。安晨宇摇了摇头，把信用卡递给服务员。这还差不多，走吧。苏悠然先一步出门。他不知道安晨宇现在，其实在网络上赌博赢钱，他本可以直接转银行资金，但觉得网络上玩玩也不错。几个赌场已损失上亿，5个网站已关闭。安晨宇接过信用卡，打了出租车回家。苏悠然也坐上了自己家的车。10月6号早上，安晨宇接到了苏悠然的电话。晨宇哥，快来，有点事找你。苏悠然在电话里催促。什么事？安晨宇问。电话里说不清楚，快来。他嗲嗲的又催了一句。好的，一会儿到。安晨宇挂了电话就出门了。他打车来到苏悠然家门口，刚下车，苏悠然就上来了。司机，开车去上海大学。苏悠然上车就下令。车开动后，安晨宇不解，去你们学校干嘛？哎呀，今天还放假，看看周围有没有房子卖。你家别墅太远，找你玩不方便。今天你必须在学校周边买房，以后找你就方便了。苏悠然语气十分强硬。苏悠然是安晨宇下山后第一个结识的朋友，他们经常一起玩，接触最多，所以他说什么他都不会反对，哪怕苏悠然让他上月亮上买房，只要他敢说，他也不会拒绝。来到上海大学后，让司机在周围找房产所，开了20分钟，终于找到一家房屋交易所。下车后，苏悠然拉着安晨宇走了进去。一进去就有工作人员迎上来。你好，有什么可以帮忙的？他要买房。苏悠然环顾四周答道。哦，请问有什么要求？工作人员对安晨宇发问。离上海大学越近越好。苏悠然抢先说出条件。还有别的要求吗？比如说价格之类的？工作人员发现了谁做主，立刻把焦点转向苏悠然。价格没要求，离大学越近越好，房子越高级越好。反正不是他出钱，他知道安晨宇抢钱的本事，所以从不为他省钱，就算他自己也能轻松掏几百万。那好，请跟我来，我介绍一下房产信息。工作人员领着他们进了工作间，开始介绍附近房源。苏悠然看了半天，最终选了紫竹小区。就这里吧，这是最近的。他指着最近的房。紫竹小区是在闹市，环境不错，设计也新颖，保安措施是一流的，设备都是最新的。因为在市中心，价格稍微有一点点贵。工作人员有些紧张，话说得十分委婉。他觉得两人太年轻，不像是来正经买房的，担心这只是个闹剧，所以语气格外谨慎。还有20套啊，我看看。不错，挺好，行，就这里了。苏悠然拿着紫竹小区的详细资料，看了几分钟，指着其中的3套房子。这套，还有这套，就这3套吧。售楼小姐看着苏悠然，指着3套4室2厅的房子，有点发呆。买3套？他们这么年轻就买3套？不会是跟我开玩笑吧？他心中嘀咕。苏悠然看售楼小姐愣愣的，以为是要买房钱，开口道：钱包。他说完就把手伸向了安晨宇。安晨宇从进门后就在看手机，连头都没抬，更没说话，听到苏悠然要钱包就递了过去，然后继续看手机上的信息。苏悠然打开钱包，掏出信用卡，直接扔给了售楼小姐。售楼小姐愣愣的接过信用卡，又看了看苏悠然。苏悠然以为买房跟买东西一样，给完钱就行，见对方不动，不耐烦的问：还卖不卖房子？我给你钱了，还要什么？啊？对不起，实在对不起，卖。我马上给您办理手续。售楼小姐终于清醒过来，手有些发抖的拿起了信用卡。她从未见过这样的顾客，不问信息，不问价格，直接掏钱。请把您的身份证给我，我马上给您办理。身份证？怎么买房这么麻烦，买别的都没要过。幸好我成年了，不然不能买房了。还真别说，我还没用过身份证呢。苏悠然边说边翻包，找出身份证又扔了过去。售楼小姐尴尬的笑了笑，心里却奇怪，没用过身份证。实际上应该是安晨宇出钱用他的身份证，但他没多想，直接问的是苏悠然。结果3套房全写在苏悠然名下，而掏钱的是安晨宇。他除了刚才给钱包时抬头，其余时间都在低头看手机。售楼小姐录入苏悠然的身份证号，北京研究所网络部的警报响了。原来苏悠然信息被重点监控，身份证号一上网就会被追踪。他们正在查 IP 地址时，确认是上海的房产交易中心，这才稍稍放松警惕。
手续办完后，信用卡和身份证一并归还给了苏悠然，钥匙也全部交给了他。苏悠然把身份证放好，再把信用卡放回安晨宇钱包，连同钥匙一起递给他。安晨宇随手揣进了口袋。售楼小姐又带他们去看房，3套42厅，2套在3楼，1套在4楼，每套300多平米。到了301门前后，苏悠然就打发售楼小姐离开，他让安晨宇开门。安晨宇掏出钥匙打开大门，苏悠然进屋后就四处查看，所有房间空空如也，空间很大，4个卧室，2个大厅，3个洗手间。他越看越满意，主要是满意自己的眼光。买这么多房干嘛？安晨宇问。他本以为只会买1套，好让他找他方便点。你1套，我1套，罗姐姐1套，正好3套。苏悠然笑着说。走，去买床和家具，今天有事干。罗蒙也来住，他家不是在上海吗？哎呀，多买几套没坏处。想那么多干嘛？他不耐烦了。住一起不就得了，买那么多麻烦。嘿，谁要跟你住一起？流氓！今天要把3套家具都买完。安晨宇笑了笑，什么都没说。锁好门后，两人一起下楼，剩下2套房也就没再去看了。下了楼，两人招了辆出租车，直奔商业街的家具中心。在车上，苏悠然拨通电话。罗姐姐，干嘛呢？快出来，找你。我写毕业论文呢，快中午了，起码吃完饭再玩吧。不是玩，是正事。买家具电器。快来，我在天海商业城等你。好，我马上过去。你们还有谁？陈宇哥啦，快来，一会见面说。陈宇哥，我早上吃很多，怎么现在又饿了？好奇怪哦。我也饿了，人当然要吃饭啊，多吃点才健康，听我的没错。听你的我就成肥猪了。你是不是喜欢胖胖的女孩子？不管你胖不胖，我都喜欢你。你就放心吃吧，哈哈哈。流氓，想当我男朋友也行。你不是说要帮我实现梦想吗？等我梦想实现了，我就嫁给你。行，就这么说定了，拉个勾呗。拉就拉，谁哥谁小狗。两人拉了勾。苏悠然心里明白，那梦想遥不可及。正因如此，他才答应的那样爽快，几乎毫不犹豫。那你说说你梦想的具体内容。第一，你要让我一直这么年轻。同意了。第二，你必须带我上太空，给我造一艘太空航空母舰。可以，我也同意。第三，我要所有最新的玩具和游戏机，就这3点。可以，全都同意了。陈宇哥，我越来越喜欢你了，加油哦。司机听他们对话，心里直嘀咕，不会是精神病人吧？出租车停在天海商业城门口，安晨宇递上一张100元钞票，没说话下了车，跟着苏悠然走。司机看两人像是大款，心想空口许诺，不值一文，也懒得计较。苏悠然在广场转了转，没见罗蒙，就找了个座位坐下。陈宇哥，我要吃冰淇淋。好，安晨宇转身就走了。过了2分钟，他提了一大袋回来，给，吃吧。他没问口味，直接买了很多。苏悠然一看就笑了，拿出香橙味的开吃，递给安晨宇一个。安晨宇也接过，开始吃。苏悠然吃到第4个时，罗蒙来了。哎呀，罗姐姐，你太慢了，冰淇淋都化了呢，快来吃。苏悠然边说边递冰淇淋。罗蒙有点不解，你不是说一起吃午饭吗？怎么买了这么多冰淇淋？一会你还吃得下去啊？也不怕闹肚子。罗蒙打开盖子，果然有点化了，也开吃。我是谁啊？我就是吃100盒也不会闹肚子的。走，去吃饭。苏悠然把袋子往安晨宇手里一塞，就开始转眼四处看，找吃饭的地方。这是商业中心，看了一圈没找到酒店，周围好像没有好吃的呢。去肯德基吃点快餐吧，吃完了还要办正事呢。苏悠然指着楼下的肯德基说了一句。好吧，我还以为你请我吃大餐呢，原来就请我吃快餐啊，真是的。罗蒙边吃冰淇淋边埋怨道。哎呀，一会儿还要办正事呢，一切从简吧，晚上都弄好了再请罗姐姐吃大餐。苏悠然已经开始往肯德基店走了。你哪有什么正事啊？对了，你说买房子买家具是怎么回事？罗蒙边走边问。安晨宇提着袋子找到垃圾桶，把剩下的冰淇淋全扔了。你怎么全扔了？罗蒙问。都化了，不好吃了。他面无表情回。陈宇哥哥真聪明，哥哥。苏悠然笑道。罗蒙已经无语了。走进肯德基店，他们俩找了座位坐下。安晨宇去买午餐。苏悠然和罗蒙坐下后，罗蒙立刻开口问道。现在可以说了吧？谁买房子了？陈宇哥啊，今天我让他买房，就在上海大学旁边。他现在住太远了，找他玩都要1整天。我让他搬到学校旁边，这样出校门就能找到他。我聪明吧？苏悠然得意地说。你真是的，几年后就毕业了，还买房？罗蒙吐槽了一句。毕业再说，反正能住吗？还能回忆大学生活喽。买了3套42厅的，
我一套，他一套，还有给你一套。苏悠然越说越开心。啊，我快毕业了，要房子干嘛？你真浪费，那地段一定很贵吧？罗蒙有点吃惊。不知道，反正陈宇哥花钱，苏悠然无所谓的回了一句。对了，今天我第一次用身份证呢。苏悠然又想起了一件事。第一次用身份证？怎么回事？罗蒙不解地问道。是啊，可麻烦了，还签了好多名字，搞了一个上午才搞完。要不然我早就给你打电话了。苏悠然看到安晨宇已经端着午餐回来了。你可真行，这哪是陈宇哥买房子啊，这成了你买房子了。罗蒙低声说了一句，也不知道苏悠然听到没有。安晨宇就端着餐盘走了回来，他手上的盘子都快拿不下了，放下后就坐在了对面。苏悠然拿起可乐喝了一口，又挑了个汉堡开始吃，显然是饿了，一言不发。陈宇哥，今天买房花了多少钱？罗蒙又追问了一句。不知道，给汉堡包。安晨宇随手递了个汉堡过去。不知道。罗蒙有点懵了，接过汉堡，哦，谢谢陈宇哥。苏悠然啃着鸡翅，吃得欢。罗姐姐，你还有1年才毕业，为啥现在就写论文？论文不太好写，要准备几个月的资料呢？一篇好论文最少得写半年，早点弄完之后就轻松了。罗蒙咬了一口汉堡，说道：准备几个月？写半年？天啊，你也太慢了，我用了2天就……苏悠然刚想说我用了2天就写完了一篇，还获奖了呢，可是突然想起答应了外公这件事，对任何人都不能说，就闭口不言了。继续在一大堆袋子里开始找想吃的东西。罗蒙看他突然闭嘴，以为他噎到了，也没多问。天啊，陈宇你怎么买了这么多东西？根本吃不完啊，太多了。罗蒙才把目光转到了桌子上，悠然说饿了，我就多买了一点，肯定吃得完的，放心吧。安晨宇边吃边说，10个汉堡，20个鸡翅，10个鸡腿，8个玉米，还有薯条、肉串等等。罗蒙心里直嘀咕，吃得完就成猪了，不是大象。他刚吃完1个汉堡，2个鸡翅就已经饱了。这时他盯上了苏悠然，从刚才到现在都没停过。5分钟后桌上又少了好几样，10分钟后食物少了一半。罗蒙的眼睛越瞪越大。这时安晨宇已经吃饱歇下了，只有苏悠然还在奋战。20分钟过去，食物已全扫光。苏悠然一边喝可乐，一边继续塞薯条。吃饱了吗？不然我再去买点。安晨宇问。罗蒙差点从椅子上摔下去。苏悠然吃了7个汉堡，10多个鸡翅，7个鸡腿，无数肉串、薯条和玉米，骨头堆了1尺高。安晨宇居然还想再买。差不多了，走吧。晚上再大吃一顿。先去买家具，办正事。苏悠然擦了擦嘴，站了起来。安晨宇也站起身，准备出发。罗蒙回神时，看着那堆骨头，也赶紧起身。店里其他客人全都看傻了，有几个人的目光还牢牢锁定苏悠然。3人离开肯德基店。哇，那女孩怎么吃那么多？可能饿疯了吧？饿疯也吃不了那么多。她好像还没吃饱，太离谱了。听到这些话，店里众人都点头同意。3人离开了，但讨论声仍在肯德基店里回荡。苏悠然冲进商业城，直奔卖家具的楼层。罗蒙和安晨宇随后赶到。刚到家具城，苏悠然就跑没影了。罗蒙边走边想事，没看家具。安晨宇看着家具直撇嘴，觉得全是些破木头。还不到5分钟，苏悠然又杀回来了，拉着罗蒙继续往前冲。罗蒙没辙，只能跟着跑。安晨宇仍旧慢悠悠地跟着，不理他们俩的折腾。2人来到一个展台，展台上摆着一张大水床。苏悠然指着大水床说：这个床好不好？先买1张，你天天睡这床，不怕伤腰？罗蒙显然不赞同这个提议。当然不是天天，我只是说先买1张啊，偶尔躺着看电影。苏悠然又开始出主意了。先买1张，你打算买几张？罗蒙有点担心地问道。谁知道，看着喜欢的就买呗。走，那边还有1张好玩的床。他又拉着罗蒙跑远了。苏悠然看到什么都想买，要不是罗蒙提醒他房子不大，他真打算把家具城搬回家。不过这个疯狂想法将来真成了现实。逛了1个小时，苏悠然终于下定决心开始买。他拿了安晨宇的信用卡，喜欢就刷，从不看价格。因为消费太猛，商场特地派了几名员工陪着他。他光床就买了8张。罗蒙问他放了，他笑着说3套房子呢。然后又开始疯狂采购家电、电视、电冰箱、洗衣机、空调、锅碗瓢盆、玩具游戏机，统统3套。他以为罗蒙和安晨宇都和他一样呢。买到最后，跟着他们的人越来越多，都是管理人员派的商场员工帮他拿东西的。下午3点多，一个电话把程6个人都叫了过来，让他们帮着出主意，看看新家还缺什么。等程6个人到了后，看到苏悠然的举动，个个目瞪口呆。
最后，苏悠然在程程6个人和罗蒙的劝说下，才放弃了继续下去。苏悠然还是觉得有一些东西不能搬回家而可惜，不过安晨宇不在意，他觉得这些家具都是垃圾，反正苏悠然搞定了，他也懒得说什么了。几人坐着车回家，路上程程6人也问了房子的事。苏悠然说买房只是为了方便，他们全都惊呆了。听到他说不知道花多少钱，6人脸都抽搐了一下。他又兴奋地说第一次用身份证，6人彻底黑脸无语。罗蒙倒是毫无表情，其实他中午已经听过一次了。安晨宇在旁边一声不吭，进房后直接去看手机消息，完全不参与他们的话题。商场的人把货送上门后，众人开始忙着布置新家。苏悠然给罗蒙和自己选3楼，安晨宇安排在4楼住。8个人一起摆放，收拾了3个多小时，总算把东西摆放好了。虽然只是简单布置，起码不像之前那么乱。到了晚上7点多，苏悠然看差不多了，决定剩下的事慢慢弄，于是招呼大家出去吃饭。这一下午大家又累又饿，去了酒店后全都点了一堆菜，尤其是苏悠然点菜最猛，他已经感觉身体出了问题。他发现自己越来越能吃，饭量一顿比一顿大，明明已经吃很多了，却还在不断增加。当程程6人和罗蒙坐下，看到桌上菜越上越多时，都快崩溃了。这不是晚餐，简直像在喂大象。安晨宇不以为然，上来什么好吃的菜就吃，一点异常都没有。程程6人和罗蒙吃了一会就吃不动了，安晨宇多吃了一会也停了，唯独苏悠然没停过。他一个人吃了整整50分钟，这才打了个嗝，开口说话，差不多了，不能吃太饱，晚上不好消化。众人差点撞死在桌子上。你一个人吃了40个菜，10几碗饭，还有油饼点心，还说不能吃太饱，我们跟你比，根本等于没吃饭。程程6人这次不只是惊讶，他们的眼神已经带上了担忧。他们是来保护苏悠然的，他若出事，他们全都要负责。现在的情况非常诡异，他们认定苏悠然出了问题，必须马上向上级汇报，再拖下去就麻烦了。一群人吃完饭离开酒店，苏悠然用安晨宇卡刷卡，安晨宇钱包一下午被他拿着，出了酒店他才还钱包给他。安晨宇没多看，钱包直接放口袋。1天时间，苏悠然先买3套房，下午商场疯狂买东西。安晨宇信用卡少了3000万，程程和罗蒙要知道肯定惊讶，安晨宇却无感，钱对他来说就是废纸，3000亿他也能轻松搞到。晚上程程和罗蒙各自回家，安晨宇回郊区别墅休息，苏悠然想住新房但太乱，只好也回老家睡觉了。新房成了保护的新目标。夜晚，程程报告苏悠然饮食，宋将军又吃惊又很担心，挂电话后召集开会商讨。宋将军亲自带人飞上海。天亮了，今天是10月7号。苏悠然想到假期最后一天，早上不到7点就爬起来，以前玩疯后必睡到中午，现在精神反而更好了，感觉吃多了精神也旺盛。他也不多想，重要事完，洗漱吃早餐，准备去罗蒙家。可是还没打到车，手机就响了。咦，外公怎么知道我起床了？外公，你怎么这么早就打电话过来啊？我才起来呢。然然，外公来上海看你啦。宋将军笑着说。啊，外公来了，太好了。苏悠然惊喜又开心。好好，在家等我派人接你。好的，外公可快点哦，要不然假期就没了。苏悠然说完就挂了电话，刚转身往院里走，刹车声响，一辆黑红旗车停大门口，车上下来一人，苏悠然认识，去北京时他接他进基地，是外公的秘书。外公派人来真快，神速啊。他轻声念道，走过去。你好，苏小姐，宋将军派我来接你。秘书说话了，其实他一大早就等在外面了，等宋将军打完电话，马上就把车开过来了。哦，好的，那走吧。苏悠然上了车，秘书也跟了进去。车开1小时多，直奔郊区，拐进军事基地入口。宋将军已在基地等候。外公，苏悠然下车叫。呵呵，悠然玩得开心吗？宋将军笑着问。还好啦，外公怎么来了？苏悠然撒娇拉他胳膊。来看你啊，走，进里面。宋将军摸他的头拉他进门。宋将军陪苏悠然说了一会儿话，还故意咳嗽了几声。外公这几天感冒了，老了，刚才还在检查身体呢。对了，悠然，给你也检查一下身体吧，好不好？宋将军装模作样的又咳嗽了2声。啊，外公病了吗？检查出什么问题了吗？苏悠然紧张地问了一句。没事，可能累了，没大碍。宋将军站起来拉着苏悠然就往外面走去。哦，好啊，我这几天可能吃了呢，也担心身体出了问题，还没查呢。然后随着宋将军出去了。是吗？身体有问题可是大事，要提早查查。宋将军笑呵呵地拉着苏悠然向基地的里层走去，到一个大房间门口推门而入，里面全是各种仪器设备，
几个白大褂忙着调试仪器。怎么这么多机器？好玩。苏悠然看得眼花缭乱。来，悠然，这是赵医生，一会你就听他的安排就好了。宋将军拉他到一个40多岁的女人面前说道。苏悠然点头回应，眼睛还在看仪器。赵医生伸手说，你好，苏小姐。苏悠然礼貌握手回应。几分钟后，仪器调试完毕。赵医生说，苏小姐，请跟我来。赵医生引着苏悠然走进了房间的内间，被安排躺上滑动检查床。一台大型设备启动，滑床缓缓推进设备内部。他戴上黑色眼罩，整个人被送进扫描舱。几秒后，光圈亮起，开始全身和脑部扫描。扫描持续10分钟左右，设备这才停止运作。他刚被推出来，就问外公，这也能测肌肉？你怎么知道它能测肌肉？宋将军好奇地追问一句。设备旁的屏幕写着。苏悠然指向后方操作台，你能看清那屏幕的字？将军眼神顿时凝重。看不到。他如实回答。那你怎么知道内容的？宋将军的语气多了疑问。机器启动那一刻，我脑中自动出现了画面。你是说数据传进了你脑子？将军反复确认。应该是吧，信息自己冒出来，我脑袋里看得一清二楚，有数字，有词语，全是检测数据，就是不懂。他说完，没注意秘书在旁，从他出来时就悄悄开始录音。赵医生走近，刚想开口，宋将军挥手示意他闭嘴。悠然，外公也要检查，你先去休息一下。他说着吩咐秘书带他去休息室坐会儿。苏悠然点点头，没多问，起身跟秘书走了出去。人一走远，宋将军立刻追问，他身体有问题吗？问题挺大的。赵医生皱眉。什么？他生病了？宋将军一下站了起来。不，您误会了，他身体不是有病，而是太好了。这话什么意思？将军收起焦急，语气冷静。首先，大脑异常强大，开发程度是常人的2-3倍，使用率也极高，比正常人多出1倍还不止。换句话说，他的智商至少200，这已经是绝对天才等级。其次，他的消化能力惊人，吃的是常人的几倍，胃肠却完全正常，毫无负担，也没有胀气。这意味着他能高速分解食物，吸收效率比常人快15倍。第三，他的肌肉在微变，力量正在逐步增强，虽然变化极慢，但已经检测出增长趋势。我们怀疑和他吃的多有关。第四点，体内有种特殊能量，像生物能又不完全相同。这股能量顺着经脉流转，不断在他身体内循环。最后一点，细胞活动异常，活跃度是常人的2倍以上。但为什么会这样？我们暂时也解释不了。赵医生说着，把一份厚厚的报告递过去。宋将军翻看着几页内容，没有出声，只是若有所思。这时秘书回来，将军吩咐播放刚才的录音。秘书点头，把对话播放出来。赵医生听后沉默片刻。将军，如果情况属实，他的大脑感应区也发生了变异，而且是一种良性变异，具体原因暂时不明。宋将军没再问，起身快步离开。他拿着一个魔方走进休息室，看到苏悠然坐着吃水果。悠然，帮外公的忙。这魔方怎么也拼不对。说着把魔方放到桌上。苏悠然瞄了一眼，笑了。外公这么大岁数，还玩这种小孩的玩意儿。他拿起魔方转动几下，不到20秒，搞定。6个面整整齐齐。他丢下魔方，继续吃水果。将军眼神古怪地捡起魔方，盯着他，你经常玩？当然没有，10年没碰过这玩意了。10年没玩，怎么这么快？宋将军目光一凛，我也不知道，感觉脑袋自动在计算。你详细说说。他继续追问，就像脑子是一台电脑，想一遍手就跟着转。我拼魔方的时候，脑子里好像有一条路，只要照着那条路转，就自动拼好了。将军点点头，语气柔和下来。检查结果出来了，你身体很好，没任何问题，以后不舒服就告诉外公，不必再跑医院。下午你打算去哪？他随口问道。我想找罗姐姐，本来上午就要去的，结果陪了外公一上午，明天又要开学了。将军起身笑着说，行，我安排人送你过去，午饭就在这吃，我让人买你爱吃的。苏悠然一听立刻来了劲，那我要大虾、螃蟹、鸭子，还有。饭菜上齐后，苏悠然欢呼一声开吃了。他吃得极香，全程被高清录像记录，摄像头连菜品都录得一清二楚。饭后他拍拍肚子离开现场。宋将军望着空盘发呆，这才明白什么叫大胃王。科研人员继续分析录像，比对午餐和扫描的各项数据，研究完了还要写详细报告。下午，苏悠然拉着安晨宇一同前往罗蒙的住处。罗蒙提议参观公司，两人点头应下，欣然前往。高科技企业参观完，3人又一起外出聚餐。
饭桌上，安晨宇忽然放下筷子，5天后我要去一趟埃及。啊？埃及？可惜我还得上课。苏悠然一脸遗憾，眼神满是羡慕。埃及？罗蒙重复一遍。过了一会轻声说，我也去。你不是在写毕业论文吗？苏悠然诧异地看着他，论文和埃及有关，而且我大4了，没课。金字塔我一直想再看一遍。罗蒙语气平静，眼神却坚定。好，那就订12号的机票。安晨宇当场拍板决定。你们真是自由自在，我却像只困兽。苏悠然边叹气边喝果汁。几天时间转瞬即到，饭后3人道别，各自返回住处。安晨宇回到郊区的别墅，智能系统一切运转正常， AI 程序控制全局，手机远程操控足够应对。他简单检查系统，确认无误后立刻收拾行李，当晚搭乘航班飞往北京。10月8日上午，安童刚要上课就接到电话，我在北京饭店，来一趟。哥哥的声音如常。安童和同学请了假，坐车直奔酒店。他心里有点纳闷，哥哥节后突然跑来做什么？安童是北大学生，大3在读，成绩平平。他进了套房，一边放包一边开口，哥，国庆都过去了，你这时候才来？我过几天要去埃及，来看看你，顺便办点事。安晨宇从包里掏出设备，像头盔一样的检测仪，戴上它，我要检测你的大脑。他说的轻描淡写，就靠这个破玩意儿。安童嘀咕了一句，但还是戴上了。几秒后，他眼前一黑，失去意识倒了下去。过了几分钟，他又悠悠醒来。我做了个奇怪的梦，不过身体好像没事。安晨宇收好头盔，一边解释，从今天起，你的饭量可能会变大，尽管吃，没副作用，吃越多对你越有好处。他说的理所当然。啊？饭量暴涨？我不会变胖吧？安童一听立刻担心身材问题，反应比刚才还大。放心，不会变胖，只会越来越好看。每个月我给你打钱，想吃什么随便买。别了，我卡里还有几千万，学校根本花不掉。安晨宇没多解释，其实已经设定每月打500万。安排完妹妹的事，他让安童回去上课，自己一个人出门逛北京。第一次来，当然要转转。下午去了故宫和天坛，第2天清晨前往圆明园。他只是随便看看风景，倒没感受到什么特别。正准备离开时，他注意到前方一个女孩，女孩身材苗条，短发利落，穿着休闲装站在断壁前。他一动不动地凝视遗迹，仿佛那残墙能开口说话。安晨宇以为有什么玄机，便走到他身边凑热闹，顺着他的目光望过去，是一堆破砖残石。这些破石头有什么好看的？他不会是个傻子吧？他转身准备离开，话音刚落，女孩回头了。女孩怒气冲冲开口，你才是傻子，你这个家伙怎么出口就骂人？这是圆明园，中国人的万园之园。安晨宇盯着他看，又看了看那段墙，继续看他，那眼神很像看白痴的眼神。刘雅薇被安晨宇看得有点发毛，别用那种眼神看我，没礼貌。你还有礼貌？安晨宇挪鱼地问了一句。对不起，刚才我有点激动了，现在向你道歉，我叫刘雅薇。你好。刘雅薇说完伸出了手，安晨宇也伸出了手。哎，500年前我们还算一家，看到圆明园变这样，真叫人心痛。刘雅薇望着断壁低声叹气，语气满是遗憾与悲凉。你才多大就会感慨历史了？安晨宇有些好笑地看着他，这是真实的历史，血淋淋的历史，不能因为时间的流逝而忘掉过去的耻辱。总有一天我们要把这笔账讨回来。刘雅薇义愤填膺地说着，朝代兴衰本就是自然规律，文明演变无法阻止，弱肉强食是宇宙的法则，生物也都是按规律演化，朝代更替如同物种演化，你用仇恨解读只是狭隘。安晨宇解释的平静而直接，也不管刘雅薇是否能听懂。可我们难道就该忍气吞声？刘雅薇好像没听懂安晨宇的话。如果我说几年内，中国、美国、日本、英国都会灭亡，你信吗？什么？人类灭亡？你在危言耸听吧？我们现在不是活得好好的，怎么可能突然就消失？刘雅薇完全不相信这些话。人类只是地球的一种生物，而地球也不过是一颗尘埃。核武器战争会造成核子冬季，让人类灭亡；病毒变异让人无药可救；小行星如果撞到地球，会引起几千米高的海啸，从而爆发冰河时代的来临，让人类灭亡；臭氧层塌陷会放任太阳灼烧，生命会在强辐射下崩溃。别说人类，连星系都可能随时湮灭。安晨宇列举出一个个现实威胁，刘雅薇听得一愣一愣，却还是不愿相信。可人类文明发展了几千年啊，我们一直活到现在。刘雅薇依然不死心，几千年在宇宙中是眨眼瞬间，
你真以为人类是唯一文明？也许地球上曾有过别的文明，但早就被毁灭了。宇宙中文明不断诞生，同时也在不断灭亡。只要进化出点偏差，整个文明就会彻底终结。所以，历史、民族都不重要。当你看清文明的整体图景，这就像你小时候纠结加减法，长大后却在苦学高数，思维越复杂，所处的文明层级也在升级。安晨宇详细的说了一大通，然后就静静的站在那里。刘亚薇听完后，若有所思的想了10分钟都没有说话。我明白了，不该把注意力放在仇恨与伤痛。文明的核心是向更广处前进，不能总困在历史里转圈。刘亚薇终于想明白了。很好，你已经简单的理解了第一层文明的含义。呵呵，你还算比较聪明。安晨宇夸了刘亚薇一句。谢谢你开导我。但你怎么知道这些？刘亚薇疑惑地望着安晨宇。因为我就是无数个文明的见证者，我也将会引导人类走入新纪元。哈哈，安晨宇笑了，神情带着一点神秘。你的意思是你是外星人？刘亚薇有点好笑地看着他。没错，你猜得很准。他一本正经地点头。哈哈，你刚才还像学者，现在就成了骗子代表。刘亚薇笑弯了腰，眼神调皮又好奇。信不信随你，以后你肯定会相信我的。安晨宇无所谓地耸了耸肩。那你倒说说，人类文明怎么就走向末路了？刘亚薇又提了疑问。我说了，文明的进化是很危险的事情，里面出一点点错误就会造成整个文明的没落。文明越发展，越容易出错，一步错就是灭顶之灾。从1840年工业革命至今，才过去160年，人类却疯狂采煤挖油，几乎榨干了地球的资源，砍伐森林，污染空气，释放出的毒气已经超标100倍。照现在这个速度，50年后原始森林将全数消失，40年后石油也将枯竭，煤炭资源所剩无几。可这些能源至少需要几十万年才能再生，净化大气也需要100万年。地球的复原可没那么快，当树木没了，氧气骤减，二氧化碳却暴涨几10倍，过滤系统已临极限，环境灾难将难以逆转。石油耗尽后，车变废铁，工业全面停摆。如果人类无法尽快登上太空，就只能困死在地球上，而接下来的100万年将是无能源的黑暗等待，同时还得面对天灾、宇宙辐射、磁场异常、陨石撞击、冰川融化。你觉得人类能撑过这些劫难？文明能走多远？若不能在50年内冲出地球，人类就将失去未来。这种因进化方向出错而灭亡的文明，在宇宙中比比皆是，每一颗星球上都曾上演过类似的悲剧。安晨宇详细地介绍了地球的文明现况。刘亚薇思考良久才点头。那现在怎么办？他自己解决不了，只能把希望寄托在安晨宇身上。如果不跳跃进化，人类文明将会停滞，再过不久，它就会彻底消失。安晨宇的语气平静却沉重。消失？那岂不是没人能活？刘亚薇眼中满是紧张。是的，人类很渺小，地球更渺小，整个文明不过宇宙尘埃。安晨宇望着天空说着，如果连人类都要灭绝，那活着又有何意义？几千年发展岂不全白费？他一时间彻底迷茫。意义也许存在，要看你活着是为了什么。如果你为理想奋斗，那你就有了存在的意义。安晨宇看着他的眼睛，像在问，又像在引导。我愿意为了理想拼一生。刘亚薇眼神恢复清明。你确定？安晨宇又追问了一句。我非常确定，他毫不犹豫。那这样的文明，即使终结，也值得被铭记。即使一切灰飞烟灭，我也曾努力过。两人沉默良久，周围游客渐多。刘亚薇指了指前路，去那边走走。好，安晨宇回神跟上。那你呢？你活着的意义是什么？他忽然好奇地追问。我不是说了吗？我是外星人，来改变人类命运的。安晨宇笑着说道。我信你了，外星怪人。刘亚薇笑着调侃。你真信？安晨宇挑眉。信你我又不会损失，说不定还能上外星呢。有机会跟你去远方，延续人类的文明也不错。刘亚薇也做了假想的推测。也对，不相信我你连一丝希望都没有。反正不会损失什么，你的算盘打得很精啊。安晨宇看着旁边的刘亚薇说道。我又不是傻瓜，当然分得清好与坏。人生中充满了选择，我每天都在做着各种各样的选择，跟朋友说话还是对敌人，每天都在决断。刘亚薇背着手边走边说。你是学生？安晨宇随口一问。以前是，现在毕业2年，无业游民一枚，四处转转，先消耗几年青春，再开始漫长的人生路。那你呢？他反问。我正计划修改文明进程。安晨宇一本正经的胡说。
哈哈，你这外星大人物，来北京干嘛？你怎么知道我不是本地人？安晨宇好奇反问。本地人极少来圆明园，你一看就像外地来的。猜对了，我从上海来，顺便看看在北京的妹妹。几天后要飞埃及。安晨宇轻描淡写说着。你还有妹妹？去埃及？干嘛？考察沙子，去看金字塔，确认它背后的文明特征。哦，那地方沙子太多，不如我也跟你去。你不怕我是坏人？安晨宇半开玩笑。就算你是，我也不怕。我可是从4岁开始就练武术，练了整整17年，我还学过侦查反侦查。遇上坏人正好练练手。刘亚薇警告了安晨宇一番。很厉害吗？这么说你21了？这个年龄不是该在上大学吗？我跳了2级，提早毕业，读书比别人快2年。天才哥。安晨宇笑着揶揄。哪算天才？比别人聪明一点罢了。的确，人类中的天才还真有不少。他点了点头。对啊，爱因斯坦、达芬奇、莫扎特，还有那么多获得诺贝尔奖的学者。地球上的天才的确非常多，多得数不过来。跟他们比，我就一条小泥鳅。刘亚薇说的挺有自知之明。那你想过超越他们吗？安晨宇目光认真。当然想，我就是那个想当将军的士兵。我还想像你一样拯救人类的文明呢。刘亚薇说前半句的时候还很兴奋，可是到了后半句话就有点泄气了。不是说要跟我去埃及吗？说不定会有奇遇哦。安晨宇诱惑着说道。好，从现在起，我就跟着你学拯救文明。刘亚薇充满信心地说道。虽然信心是幻想出来的，但总归是有的。明天先回上海，然后再走。安晨宇已经看到圆明园的大门了。好的，我先回去准备一下，把你的手机号给我。明天早上我给你打电话。刘亚薇要了安晨宇的手机号。2个人分开后各自回去了。晚饭时间，兄妹坐在一起吃饭。安童的饭量明显变大了，还好安晨宇提前提醒过，否则安童肯定要去医院。吃完饭后，安晨宇起身告别，说他明天回上海，之后飞埃及。安童叮嘱他多注意安全，毕竟是自己唯一的亲人了。第二天一早，电话响起，是刘亚薇打来的。晨宇哥，我就这么叫你了，你可以叫我微微。行，微微，那我们在哪集合？安晨宇回应得很自然。我先去你那儿吧，机场太乱，怕找不到。好，那我在北京饭店门口等你。通话结束后，他就准备出发。20分钟后，出租车停下，刘亚薇风风火火下车，2人汇合上车，直奔机场。傍晚抵达了上海机场。出站后，他们来到安晨宇新家，紧邻上海大学，环境不错。一晚安睡，各自一间房。因为苏悠然买的床够多，刘亚薇注意到屋里有少女玩具，但家里却没见过半个女生的痕迹，没有衣服，没有化妆品，却堆满各种少女杂物。其实这些都是苏悠然买的，多余的扔在了陈宇家里。刘亚薇没问什么，只是默默观察着细节。第二天早上一起来，刚准备好门铃就响了，门口站着3个人。安晨宇把他们让了进来。晨宇哥，这是我哥哥罗浩天，你见过一次的，他这次听说我想去埃及，也想一起去，就一起来了。你不介意吧？罗蒙先开口了。你好，安先生，这次冒昧加入，希望没有打乱你的旅程。罗浩天先道了一句歉。当然没有，这是北京来的一个朋友刘亚薇，一起去埃及玩的。安晨宇指着刘亚薇介绍了一下。你们好，我叫刘亚薇，见到你们很高兴。你好，我叫罗蒙，这是我哥哥罗浩天，这是我朋友苏悠然。罗蒙把这边的人都介绍了一遍。我是苏悠然，可以叫我悠然，你一定比我大吧？哎，你们真好，可以一起在美丽的秋天出去玩。我就不行了，真郁闷。苏悠然介绍完自己就又开始抱怨了。罗蒙笑了，没说什么。他非常了解苏悠然的性格。既然又来了一个朋友，我再打电话多订一张机票。罗浩天说完就到一边打电话去了。我们一起去吃早餐吧，中午11点的飞机，还有几个小时。罗蒙把等机时间讲了出来。那走吧，吃完了早餐我们就去机场。安晨宇开始做最后的准备了。苏悠然看到安晨宇把那天晚上去看星星时带着的那个旅行包放到了柜子里，眼珠转了转。众人出了门，安晨宇锁上了门，刚要把钥匙放进口袋里，苏悠然开口了。晨宇哥，你去埃及不知道要多久，房间空着没人打扫，你把钥匙给我吧，到时候我雇人帮你打扫好了。苏悠然盯着那串钥匙说着。安晨宇也没多想，顺手就把钥匙给了苏悠然。苏悠然笑嘻嘻揣到了口袋，下了楼，除了苏悠然都背着包，打了2辆车，就前往附近的酒店餐厅。酒店的人看到一行人，以为他们是刚下飞机，忙问道：几位先生小姐，是要住宿吗？里面请。
不是，我们是来吃早餐的。罗浩天回了句，径直走向餐饮部。服务员一脸疑惑，背着行李吃饭的还真少见。早餐结束，众人直奔机场，只有苏悠然留在了学校上课。到了机场，4人取票后，进了贵宾休息室候机。除了刘雅薇身份未明，其余3人都是显眼的有钱人。刘雅薇外表普通，但她手表太抢眼，精致手表功能繁多，具备防水、录音、导航等特性，还能微光拍照，显示温度，是军用级别的罕见装备。罗家兄妹早就注意到了，但没有主动问。他们家开高科技公司，自然眼力不凡。这种手表中国买不到，不是海外购就是军方配发。刘雅薇的背景由此显得神秘，明显不是普通人家的女孩。喝着茶，闲聊几句，时间飞快地过去。很快登机广播响起，4人顺利登上飞往开罗的航班。经过数小时飞行，飞机抵达埃及首都开罗。这座城市横跨尼罗河，气势宏大，是中东的心脏地带。它由3省组成，合称大开罗，人口超1000万。古埃及人称它为城市之母，阿拉伯人则叫它胜利者。尼罗河，这条世界上著名的大河，穿城而过，注入分隔欧非大陆的地中海，形成了广阔富饶的尼罗河三角洲。通都大邑开罗就在这个三角洲的顶端。开罗为全国最大的经济中心和金融中心，这里工业集中，制造业发达，棉纺、钢铁、石化、汽车制造在这里都极为兴盛。街上肤色各异，本地人穿长袍，古风犹存。在某些街区，偶尔还可见到骑着毛驴放牧的村姑，未免新奇。古今交错，现实与历史并存，这就是开罗的独特气质。在这4人中，只有罗蒙来过2次，其余人都是出访，所以大家默认由他带路。他也自然而然成了领队，先去酒店安顿行李，然后坐下商量行程安排。我们先别急着去金字塔，在城里先逛2天吧。罗蒙建议道。他知道安晨宇来此目的何在，但也知道急不来。罗浩天默默点头，刘雅薇自然也没有异议。他来这本就跟着安晨宇，队伍人多，心里更踏实些。行，那我们先四处看看，了解下城市情况也不错。安晨宇态度平和，并不急于马上出发。几人休整片刻，吃了点东西后出门观光。他们参观了现代建筑、国际贸易区，还有开罗大学。动物园也走了一圈，不过重点还是开罗博物馆。建于1881年，收藏超6000多件文物，帝王石像、镀金战车、雕刻工艺，纸缩草卷上还记录着古代的法律条文。3000年前的面包种子，竟然至今还能发芽。黄金棺、纯金饰品，重量达200多磅的棺材。刘雅薇看得目不转睛，现实比电视更震撼。罗浩天也感到惊奇，一切都充满神秘感。罗蒙倒是淡定许多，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来了。安晨宇一路兴趣平平，仿佛对展品并不在意。可走到木乃伊区域时，他停住了脚步，神色认真。面对干瘪的尸体和黄金棺材，他若有所思地凝视许久。罗蒙注意到了，于是主动走上来解释道：木乃伊意思是人工干尸，来源是波斯与沥青，各地都有防腐方法，但以埃及最复杂也最出名。他们相信灵魂不灭，要依附于尸体才能永生，所以法老死后必须做成木乃伊保存。制作时从鼻腔掏出脑髓，清洗内部，填入香料，切腹取脏，再填料缝合，最后泡碱粉70天，再把尸体洗干净，风干后裹麻布，涂树胶，放入特制棺盒里入墓。其他地方也有干尸，但埃及技术最早最系统。如今说起埃及，人们除了金字塔就是木乃伊。显然罗蒙对古埃及文化有着很深入的研究和了解，介绍的也很透彻。安晨宇听完罗蒙的介绍点了点头，埃及的文化果然与众不同，有其特殊的地方，他们的做法也有点意思。安晨宇说完转身就离开了。离开木乃伊展厅时，罗蒙一边走一边说道，每个文明都有独特进化轨迹，像埃及、玛雅、巴比伦和中国，这些古文明留下的谜团，至今让科学家难以解释。你也是追随者之一？安晨宇淡淡问了句。当然，古文明太震撼，我早已沉迷其中。看得出罗蒙对古文化研究不浅。安晨宇不置可否，继续跟着队伍参观展馆。罗蒙继续讲解展品背后的故事，内容生动，大家听得入迷。罗浩天与刘雅薇津津有味，安晨宇却始终兴趣寥寥。他更关心文明的演化逻辑，而非神话传说和民间故事。4人在埃及待了整整5天，直到第6天才决定前往金字塔。他们在异国悠闲旅行，却不知国内已悄然乱套，而这一切全拜苏悠然所赐。临走那天，他瞄到那个旅行包，眼神闪了一下光，
那包里正是安晨宇的改造系统，一套还未完善的实验装置。给安童使用完后，只剩下2次使用机会。陈宇没太在意，随手塞进了柜子。可苏悠然偏偏对他记得清楚，还提前拿走了钥匙，声称帮忙打扫。他虽然不知道用途，但记得用完它时的那场美梦，那感觉太奇妙了，所以他决定再玩一次。吃完大餐，胃口极好。他发现自己最近饭量猛增，力气也大了不少，整个人状态越来越好。他以为是秋天气候宜人，但转念一想，又觉得怪怪的。不过他很快甩开了疑问，反正是好事，管他那么多。吃饱喝足，他直奔紫竹小区，走进安晨宇的家，一边开门一边得意自语：幸好我早拿到钥匙了。他熟练地打开柜子，拎出那个旅行包，拉开了拉链，看了看里面，笔记本在，电线在，还有2个盒子也在，东西不少。说完后，拉上了拉链，关上了柜子门，背着包就走了。回到自己3楼的新家，他嫌那个灰色包太难看，立马换成自己那款粉紫背包，再把所有装置都装进去。下了楼，把旧包随手扔进了楼下垃圾桶，打了辆车就回家了。苏悠然回到了家里，上了楼，关上了自己的房门，上了锁，又拉上了窗帘。监视苏悠然的人都觉得奇怪，看到苏悠然背着个包回来了，上了自己房间就把窗帘拉上了，也看不到里面的情况，以为他偷懒回家睡觉来了，也就不再继续看了。苏悠然把包摆上桌，取出笔记本、电线、2个盒子，动作迅速，把包一脚踢开。他抱着器材躺上了床，这个接这边，这根插这里，好了，线都接上了，只剩一个插头没地方插。他打开了2个盒子，一个是电源电池，另一个正是那个熟悉的头盔。他没急着插电源，而是先开了笔记本。系统启动时，他顺手把头盔戴在了头上。系统启动完毕，屏幕上弹出一个提示，已连接大脑区域，是否开始检测？苏悠然皱着眉喃喃，连接大脑，做检测，好神奇啊。他盯着提示想了几秒，然后果断点下了检测。检测完成，屏幕闪出结果，大脑开发 22%， 使用率 8.6%， 生物能等级 0.3， 思维拓展2级，能量来源器官吸收原始能量，开发力量 2.8 拉米，思维连接率为 6%， 适应能力低，能量使用为初级，系统判断初等智慧生物，进化概率低于 0.002%， 对高级生命无任何威胁。苏悠然看不懂数据，但初等智慧生物他看懂了。哼，居然说我没威胁，我才不信。他不服的嘀咕。屏幕弹出提示，是否提高生物参数？他毫不犹豫地点下确认，接着屏幕又弹出，需连接能量源方可执行。苏悠然一愣，还要能量？低头一看，最后一个插头还没用上。他连上了蓄电池，屏幕显示能量已连接。他正兴奋时，提示突然跳成能量不足。啥？这电池也不行？苏悠然嘟囔着，摘下头盔，拔掉插头，抱起电池出门，下楼找到管家，去买一个一模一样的电池。他语气理所当然。管家答应得很快，很快带着新电池回来了。大小姐，电池买来了。他小心带过去。苏悠然抱着上楼重试，插上线还是老提示，能量不足，请继续提供。他皱起眉头，又不行，不是新的吗？他下楼把管家一顿臭骂，你给我买的是假货。管家连忙解释，绝对不是，出门前我还测试了。行，那你给我买10个来。管家无奈，只能带人再跑一趟。半小时后，10块新电池送到。他不让人进门，全堆门口。苏悠然一块一块搬进屋，一边念叨，怎么这么麻烦。他戴上头盔，接上第2块电池，还是能量不足。他又接第3块、第4块、第5块，一块换一块，还是没反应。到了第7块，他终于炸了，搞什么玩意儿？把头盔一扔，气冲冲下楼去了。下午5点多了，他干脆打开电视打发时间。电视里正演猫和老鼠，画面中老鼠把电线接到猫尾巴上，猫瞬间炸毛变成焦炭。苏悠然眼睛一亮，对啊，电池不行，电线总有能量吧。他猛地起身往楼上冲，身后老爷子看得一头雾水。虽然下午他买了电池，但没人以为这能出啥问题。苏悠然冲进房间，反锁门，找出一个插线板，动起手来。他拆掉插板外壳，犹豫片刻后咬牙动手，把插头接到了电线金属上，然后重新戴上了头盔。他深吸一口气，手指慢慢按下了电源开关。苏悠然紧盯着屏幕，眼中满是期待。能量已连接，终于稳定。他开心地笑了出来，躺回床上闭上了眼。系统没提示异常，他以为接下来就是享受了。然而他不知道，当初安晨宇用的是自身能量，
蓄电池根本带不动系统，更别说插电网了。它接上的是城市电力主网，程序从电线里疯狂吸能，1分钟、10分钟、1小时。苏悠然一直没醒，房间越来越黑，屏幕还停留在能量已连接。此时发电厂早已乱作一团，电量忽然快速流失，电脑报警，无法控制泄漏。工程师紧急排查无果，专家赶到时已晚了1小时。找到了，是一栋别墅。可话音刚落，电厂轰然炸裂，警报响起，人群四散奔逃。接着整个城区瞬间断电，从一座区到整座城市，黑暗迅速吞噬了上海，储备电池也被抽干，所有照明系统全面瘫痪。当最后一盏灯熄灭，苏悠然笔电屏幕再次跳出提示：能量不足，请继续提供。全程电能耗尽，仍不够系统吃。这程序到底要吸多少？5分钟后，屏幕闪出警告：能量不足，将强行终止程序。10、9、8，倒计时开始，数到0，程序被强制关机。新的提示弹出：系统已终止，避免伤害，封锁部分记忆，已执行10%，系统将在5秒后关闭。倒数结束，笔记本彻底黑屏，房间陷入沉寂。苏悠然昏迷不醒，安静地躺着。此时，上海公安局朱局长刚好回到家，脱鞋脱外套，刚想坐下，屋里啪的一声全黑了。停电？什么情况？他还没反应过来。夫人点燃蜡烛，打趣道：你沾了什么晦气？别瞎说，我出去看看。朱局长又穿鞋出门，一到街上他就愣住了，整条街、整栋楼全都没电，连路灯、红绿灯也灭了，城市仿佛被拔了电源。他脸色一变，飞奔回家，跳上车就往公安局冲。电话刚要拨出，铃声却先响起。喂，陆局，出这么大事，你怎么一声不吭？朱局长语气暴躁，直接开吼。陆副局长连连解释：您在接待重要人物，我不敢打扰。刚开始只是电厂异常泄电，我们也没想到会发展这么快。专家刚查出地点，就全上海都黑了。等着，我5分钟就到局里。朱局长火冒三丈，挂断电话。接下来他电话就没停过，市里、局里、家里轮番追问，他只能回答正在调查。抵达公安局，所有警员已经在院里集合待命。陆副局长迎上来，情况查清，是某栋别墅，已经锁定目标，可随时出发，全体准备，立刻行动。朱局长一句话，警灯瞬间亮起，他与副局同乘前车，警车长龙呼啸出动。陆副局长小声安慰：朱局，地方都查到了，应该能处理。处理？整个城市都断电了。朱局长脸黑如锅底，要是出了责任事故，咱俩就得去山沟种菜。陆副局长没再说话，车里死一般沉寂，只剩外面警笛声，穿透了整座黑暗的城市。第50章，警察遇到军人后，朱局长照着陆副局长给的指引赶到了别墅。等赶到后，有点奇怪地问：这是苏老爷子的家吧？是啊，朱局长果然是好记性。屁话，苏老爷子的家我再不认识，我还当什么局长？你是不是把我当成白痴了？朱局长一直没给陆副局长好脸色看。哪里，我怎么敢？陆副局长尴尬地笑了笑。朱局长虽然嘴上说着话，但心里已经有点发毛了，因为他想起了一个人，苏悠然。几天前，他亲自护送苏悠然去军用机场登上军机，连他这种局长都进不去的基地，苏悠然却直接坐上了专机。他外公是现役将军，爷爷也早已洗白，这女孩惹不得。凡是用军用专机护送的人物身上都背负着国家机密，对于这样的人离得越远越安全。虽然他的爷爷曾经是黑道上的人物，但是现在已经漂白了，跟黑道没有半点关系了。况且苏悠然的外公还是一个军区的将军，谁敢说什么？朱局长停车后没有下车，继续想着心事。这才过了几天啊，怎么就追到苏悠然的家里来了？真是怕什么来什么，这次不会是他搞出来的吧？天啊，可千万别跟他有什么关系，不然这件事就不是我能管的了，说不定我还要背黑锅。朱局长已经开始祈祷，不情愿地下了车，又问了一句：陆副局长，你确定是这栋别墅吗？苏老爷子的别墅？他非常希望陆副局长搞错了，非常肯定，专家给我的地址错不了，就是这栋。陆副局长肯定地点了点头。朱局长一声哀嚎，知道出了这么大的事，就是地狱也得闯啊。朱局长还没下令进去，就被四周的手电筒照得闭上了眼睛。什么人？马上报出身份。别误会，我是公安局局长朱明涛，来这里调查电力的事件的。朱局长适应了几秒后，勉强睁开眼睛，有点模糊地看到四周有100多个人都拿着手枪，甚至还有几十个人手里拿冲锋枪、单兵步枪。凭朱局长当了数年的警察特有的感觉，自己现在已经被多名狙击手锁定了，稍微有什么异动肯定会死得很惨。
所以马上举起了手，大声喊了一句，心里明白这些肯定是保护苏悠然的军人，自己要是敢有一点反抗，肯定会被当场击毙。他一动不动，身边的警察也都举起双手，每个人都吓出了一身冷汗。平常是他们持枪抓人，这次身份对调，谁都不敢乱动。把证件掏出来，扔过来。一个戴耳麦的西装男人开口命令，朱局长照做，把证件扔了过去。那人认真查阅、比对，还上网核对了身份信息，确认无误后，他才开口。朱局长留下，其他人立即撤离。好的，这位是陆副局长，对这次事件也非常了解，是不是也让他留下？朱局长又询问了一句。可以，其他人马上离开。这栋别墅周围不允许携带任何武器的人接近，包括警察。这群军人全是中央直属特种部队，只听宋德龙将军的命令，他们对任何外来势力都保持高度警惕，就算是警察也一视同仁。朱局长不敢迟疑，转头下令，所有人撤退，不得靠近别墅。60多名警察很快离开，留下的2位领导心情却沉重无比。陆副局长主动递上证件，心里却直打鼓，这是恐怕捅破天了。我是许峰，中央直属部队指挥官，只听宋将军调遣，你们需交出武器，否则我有权立即扣押。许峰一边说一边递上军方证件，态度坚定，不容商量。朱局长笑得尴尬，慢慢把配枪交了出去。军人虽然没穿军装，却透出让人不敢违逆的压迫感。陆副局长也照做，悄悄把配枪递给一名军人。他们明白，这地方不是他们说了算的地方了。